好，来继续来看，民进党要伫台南举办市长初选的政见发表会，两个参选人陈廷辉甲林俊宪针对是毋是要提问这个部分意见无同，协调嘛无结果，所以由选对会的代表抽口决定。陈廷辉是讲，伊毋是惊去访问，伊是希望有搁较侪时间会当来讲政见。那林俊宪是讲，候选人是真材实料，也则是草包饭桶，试一个都会知。每一个过程都有我们的足迹，都有我们努力。这个争取2016党内台南市长的提名，民进党立委陈廷辉拿定政绩，也讲出伊的愿景。偏偏党内政见发表会的时间无够伊讲。我光一个科技3轴，我就必须讲那么久的时间。一个市长要被质询的，绝对不会怕被提问。我们希望中央可以把时间拉长。你候选人到底你是真材实料，还是空心草包一个？刚好也趁这个机会，让选民可以来做比较，来了解这个候选人他到底有没有准备好？针对政见的发表会，敢有要加入提问？陈廷辉表示反对，不过林俊宪坚持要加入，协调无一个结果，由选对会代表张宏禄来抽口啊。落尾决定留停申论20分钟，提问拢总3题24分钟，结论20分钟，拢总64分钟。当然最享受的就是要个配一咖啡，就喝啉的咖啡啊。小解台南的天路，林俊宪甲因为大罢免失败，伫花莲结束营业的咖啡店合体，头家娘重新伫台南开店。林俊宪拿到推广美食，也正过来走基层博感情。林俊宪甲陈廷辉拢会拼初选的出线，双方拢唔相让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